来，我们来定义，大家都来自于 NPO 嘛，吼 ，Non-Profit Organization 嘛，我们来定义什么叫做 NPO， 非营利组织。什么叫做非营利组织？因为我从90年就开始去当新北市政府，就叫我去当一些跟这样子讲座一样的这个去当讲师，帮新北市政府所属的一些基金会协会去上课，然后我就说，我就有问他，大家请问一下，碰到的是什么问题？马上就有人，老师，我觉得这样子，我们是非盈利耶，为什么要跟我们课税？大家觉得非盈利是什么？所以非盈利组织真正的是指的是不分配盈余，所以是不是说不赚钱？有很多非营利组织赚钱啊，大家都知道的长庚基金会赚不赚钱？很赚哦。非营利组织呢，在民法上面，这个要回归到民法。民法上面非营利组织其实它讲的是，它有分成，就是法人，我把它分成法人跟非法人。那什么叫做非法人？其实就是一些团体。团体呢？有包括了社团、社会团体、职业团体跟政治团体的部分。然后呢，它跟法人里面的社团法人有什么差别？有没有财产？有没有财产？你们协会有财产吗？好，有差别的是差在，你看前面叫做法人跟非法人嘛。所以什么叫做法人？法人就是去法院登记说我是一个人，我是法律上的一个人。所以呢，团体只要一堆人，然后呢不去办法人登记的话，就可以叫做团体。那法人登记呢，法院就有一些规定了，比方说那你要办的是全国性的还是要办的是地方性的，它会有一些会员的要求、资格的要求、人数的要求、户籍的要求。好，还有一种法律上叫做财团，你去找民法45条，它叫做财团，它不是大家印象中的财团。好，民法上真的有财团这两个字。好，那它财团指的就是一堆钱的组合的部分。好，那社团法人呢？这法人我们有办了登记的，它还可以分成的盈利跟非盈利，好，就是公益的。那盈利呢，大家知道的就是公司法上面就有说公司就是盈利的社团法人。那最近呢还有一些长照法人，长照的社团法人，它也是分成了公益跟非公益，它非公益指的是盈利。医疗法人就是非公益的部分。好，那所以呢，这个法人跟非法人的差别就是，第一个就是有没有去跟法院登记。好，就是法规的部分，今年财团法人法的重大修正的部分，有包括了第二财团法人法第二条，就是跟法院登记的财产的范围，有包括了三个部分，一个是当初第一笔的捐赠的财产，第二个是董事会决议要列入基金的财产，第三个是法令规定要列入基金的财产。接下来第四条是全国性的财团法人成立后，其实是可以依业务的变动而变更主管机关的。21条，财团法人对个别的一些团体法人或个人的支出，捐赠的这支出或是奖助的支出，原则上不能超过当年度支出的10%。然后财团法人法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这次的观念是，有关于年度的一个工作计划跟预算，还有年度的工作报告跟财务报告，都在董事会通过之后要报主管机关核准之后主动公开。然后今年要报去年的财务报表的时候的期限是今年5月，然后要报的是原则上是107年度的财务报表，哦，5月底哦，记得。那如果有收入达3000万或是财产登记总额1亿以上的话，他的财务报表就要经会计师签证了。好，再请大家翻到第17页，公益劝募条例的一个最新的规定。如果要办公劝募的这个，基本上要检具相关的申请书还有计划书文件，
向劝募活动的所在地的直辖市、县市主管机关申请。好，要举办的活动不是你协会在哪里的，是要举办活动所在的一个那个主管机关。劝募的期间最长不超过一年，而且劝募的话要开立捐款账户，专款专用，然后设专账。然后活动结束之后的起隔一天起30天内，要把所有的捐赠人的资料、活动的相关收支，还有公开者征信的资料，要报主管机关备查，然后向外公开。然后劝募所得的一个财物不能够移作他用，但是如果用不完的话，可以在计划完成的3个月内，然后依原来的一个劝募的活动同类的目的，然后领具使用计划报主管机关同意后支出。然后劝募之后的刚刚提到的计划完成后30天内，要把使用的一个情形，然后报理事会或董事会通过后公开，跟公开责信，然后在主管机关的网站上公告。然后请大家看到22页，推翻法人法公告之后，各部会有授权立法的规定，有第一个是年度的一个工作计划跟报告的一个编制办法，第二个是会计处理跟财务报告的编制准则，第三是资料电子传输的办法，这个就是提到的就是上网公开的一个相关的办法。然后第四是捐助财产的一个最低总额跟现金总额的比例的这个规定。第五是对个别团体法人或个人为捐赠或奖助的一个金额的标准。第六是一定金额以上或是收入以上的话，要财务报表要经会计师签证，而且要订立相关的内控跟内部稽核的一个制度。第七是订立诚信经营的一个指导原则。那请大家看到28页部分，来判断非营利组织所得税结算申报的一个判断流程。第一个是先要判断是不是免报所得税的一个非营利组织。那刚刚有提到有哪些机关是连报所得税都不用报的，如果你不符合这一些的规定的话，基本上是要报所得税的。然后呢，报所得税呢，如果你自己有符合了所得税相关的减免的规定的话，如果你没有销售货物或劳务的话，基本上全部都是属于免税的所得，不需要缴所得税。但是如果你不符合免税的条件的话，基本上所有所得都要纳入所得税课税。那如果你符合了免税的标准，但是你有销售货物或劳务的所得，只要就销售货物劳务的所得去算所得额去缴所得税就可以了。那这个标准的部分刚刚有提到了，那最重要的是目前是支出要占收入的60%的部分。好，12页部分，好，42页部分，当支出未达收入的60%的时候怎么处理？基本上是要报结余的保留的。但是如果你结余的保留呢未达50万的话，你只要减去了这个结余保留的这个使用计划，报董事会或理事会通过就可以了。但是如果你结余款超过50万的话，你准备这个使用计划的话，要报主管机关，而且要主管机关会把副本寄给国税局列为列管，好，那逐年去列管使用的一个时间跟支出。那今年的所得税的一个计算，基本上税率从今年开107年开始，税率达20%，已经调高到20%了。那请大家看到57页部分。营业税的登记跟营业税的申报缴纳办法，基本上要判断是这个我们这个销售货物或劳务的部分是不是经常性的还是非经常性。如果是经常性的话，月营业额超过20万以上的，建议就是办理
营业登记并开立统一发票，然后定期申报营业税。那如果呢金额未达200,000的话，建议去办理营业登记，然后还有免开立统一发票的证明。那每一期依国税局所发单的那个营业税的金额去缴纳。那如果非经常性的话，刚刚就有跟大家提醒，就是请大家去申请407，就是机关团体销售货物或劳务申请销售额与营业税额缴款书，然后这个在4月15号前缴纳，然后把这个证明去给缴纳的证明给税局，这样就可以了。好，那这个是今天的一个内容的部分。